好，接下来22题，他说啊，阿土呢向银行借了12000元，好，复利计算，1年之后啊，他还了5800元，又1年之后呢，他还了9200元，哎，刚好把这个本利额啊把它还清。那问你这个年利率是等于多少？哎，所以年利率不知道，我们可以假设年利率就是设年利率。那什么叫做他借了12000元，然后1年还5800，再1年还9200还完？意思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假如说原本是12000元，对不对？那你现在要经过1年以后，它应该是乘以1加 r 吧，对不对？对吗？然后呢，减掉。好，减掉5800，这个时候还了5800，是吧？然后又过了1年，好，又过了1年，再乘以1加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然后呢，它再减掉9200，你刚好还清，是不是就等于0？是不是这样？好，那你可以把这个1加 r 当做一个未知数，好像 x 这样啊 ，x 就等于1加 r 这样啊。等一下，你这样子会那个比较好看。好，那你把它乘开，就会得到12000乘上1加 r 的平方，好，然后就会再怎样，再减掉5800乘以1加 r， 好，再减掉9200，是不是等于0？乘开是这样。那如果你把这两个减的移过去，是不是可以这样？这两个是不是就相等？好，那我们要看哦，这两个相等其实有一个意义，其实以后你就列这个式子就好了，就不用列上面这个式子。好，以后你就列这个式子，看哦。这个意思就是说，你把12000元，它经过2年以后还清，你就把它存在，你就把它当做银行这边有一个账户，那这个账户啦就是借12000元。那它经过2年的本利额就是要12000再乘上1加 r 的地方，好，所以这么多。然后呢，你开另外一个账户，另外账户呢是1年之后去把它存了5800元，第2年，好，第2年的时候又存了9200元。那因为第1年存的时候经过了1年，所以它会有1加 r， 好，乘上1加 r 的次方。然后第2年又存一个9200，因为还没有时间让它生利息，它就结束了，所以它就只有9200而已。好，它没有乘以1加。好，那这两个账户呢，因为他说还清嘛，哦，所以最后它就会相等，好，就会相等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以后你就不用这个，你看列这个式子再列再乘开，感觉上很麻烦，不小心会列错。但是你用这个来想就不会错。再讲一次，借了钱多久还完？最后是2年还完，你就把它当做你是放在一个另外一个账户上，所以它经过2年的时候，总共这个本金乘上1加 r 的平方，好，结束。好，然后呢，你这个陆续还的，我们放在另外一个账户。第一次还的5800，到2年之后的结束的时候，它经过了1年，好，因为它经过1年以后才还，又经过1年就结束了，所以它只有1次方，所以它的本利额就这么多。第2次还，它没有本利额，它不是没有利息啊，它只有还了以后就马上结束了，所以它就没有利息，就只有本金。好，那这两个账户因为刚好还清，所以这就相等。好，那这样子列出这个式子以后，我们说这个把它当做 x， 那你就会得到12000 x 平方减掉5800 x 减掉9200就等于0。然后这个是 x 的2次式，你解出 x 就答案出来。那当然它有100可以直接约掉，对吧？然后再可以约掉2，好，约掉2。约掉2的话，它会变成什么？60x 平方减掉这个是29x， 这个是46等于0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要29的话，这两个都偶数，而中间是奇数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分？好，一定要分一个偶数，一个奇数。好，所以这个有一个
2乘以23啊，所以2跟23好。然后这个呢是4乘以15，好，4乘以15，4乘以15或者60跟1，60跟1好像不行啊。那如果是15跟4可以吗？20跟3，好，20跟3，再给他一个，就是20要在这里，跟3，这样可以了，20跟3，好，就是分一个偶数一个奇数，好，然后它这是减的，好，所以减掉69再加40，是不是刚好29？好，所以就会变成的是，好，写到这边来，就会剩下的是3，啊，20x 减掉23，那再乘上3x 加2，好，会等于0，好，所以 x 就等于20/23，或者这个负的2/3，那负的合不合？不合。好，1加 r， 这个 r 是正的，好，大于1。好，所以这个1加 r 应该要大于1啦，大于1。好，所以小于0的当然不合，要大于1才可以。那这个有大于1，好，所以这个可以是不合的。好，所以这个 x 是这么多，表示1加 r 就等于20/23，所以 r 就等于这个20/23减1，就剩下20/20的话，剩下20/3。20/3的话，可以变成多少？15。好 ，r 就等于10%，那可以吗？好，这个就等于10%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